及时参加基本养老、基本医疗保险或参保后因企业经营困难、下岗失业等原因缴费中断，享受养老医疗保障待遇面临困难。意见要求，要在既有制度框架内抓住主要矛盾，坚持问题导向，深挖制度潜力，创新政策措施，依法合理解决广大退役士兵最关心、最直接、最现实的利益问题，完善基本养老、基本医疗保险参保和接续政策，使他们退休后能够享受相关待遇，共享经济社会改革发展成果，届时感受到党和政府的关怀与优待，体会到社会尊崇。意见对有关政策措施加强组织领导提出了具体要求。央广记者马欢、杜西蒙报道。2019年中国北京世界园艺博览会新闻中心昨晚举行的首场记者会透露，本届世园会162天的会期中将举办2500场日常活动。北京世园会事务协调局副局长叶大华表示，绿色高科技是本次世园会的亮点之一。北京世园会的园区是打造的一个绿色海绵园区，主要场馆像中国馆、国际馆、这个生活体验馆都是绿色博览建筑。特别在世园会开园的160多天当中，我们还会引入啊好多绿色高科技。2019年中国北京世界园艺博览会昨晚开幕，中央广播电视总台使用多种智能设备在直播过程中为观众呈现世园会开幕盛况。从今天开始，总台采用 5G 加 4K 加 VR 和 AI 等前沿技术，融合创新传播手段，在央视新闻频道、4K 超高清频道以及总台所属各新媒体平台连续推出特别报道，引领人们树立绿色低碳环保生活理念，共建多姿多彩的美好家园。各位听众，以青春之我创建青春之家庭、青春之国家、青春之民族、青春之人类、青春之地球、青春之宇宙。回望百年，青年的使命和担当薪火相传。前方闯红灯之下，限速40。中国之声推出特别策划《青春百年回响》，稍后新闻纵横节目将播出第一篇。燕园里五日两飞渡。最高人民法院昨天发布《最高人民法院关于适用《中华人民共和国公司法》若干问题的规定五》，就股东权益保护等纠纷案件适用法律问题作出规定，该司法解释自今天起施行。广东昨天起全面取消企业银行账户许可，首日超过2500家企业享受新政便利。第27届信阳茶文化节昨天开幕。伊朗武装力量总参谋长巴盖里昨天表示，伊朗并不谋求封锁霍尔木兹海峡，希望保持海峡畅通。不过他特别强调，若敌人升级敌意，我们也有能力封锁海峡。委内瑞拉政府27号宣布，已完成退出美洲国家组织的所有规定程序，从即日起彻底脱离这个地区组织。美洲国家组织是美洲的区域性组织，成为全更多方向。美洲的区域性组织，美洲国家组织啊，其实你的身体和分流绕行，像目前的这个古罗外大街，可以到市级综合公园。美政府于2017年4月27号正式启动退出该组织的程序。消灭文明，省实名微博和微信公众号。什么也没做，我一年考了3次，这就是差距啊。所以呢，咱们不一定向人家学习说啊，我一定考证啊还怎么着的，但是每年呢给自己去学习一些东西的机会，去走一走看一看，让自己有一个质的飞跃积攒起来。各色学科包括国际合作项目可以。我姜老师来了，就是昨天晚上我少啊什么，你少什么，我少是问你昨天晚上干啥呢。我没，所以我经常跟大伙说，你在我这治病。哎，那几点开播呀？我想也定。但是我觉得你应该特别开心啊。对呀、啊。你说其他的这个做团购，怎么可能在？But it can be prevented by readily available vaccines. And yet, in some countries, including those in the high-income brackets like the US, France, and the UK,
vaccine rates are falling. UNICEF is warning more children are being exposed to a dangerous but preventable disease around the world. Alistair Harper is the organization's director of advocacy. A lack of immunization is killing children. 1.5 million children are dying needlessly every year due to a lack of immunization. We need to get on the front foot, get those vaccinations out there, get those correct information out there. Some health experts are attributing the resurgence in measles cases to misinformation that is turning parents against vaccines. This is the case in some places. Something that's new to me. It's not necessarily new, but it's new to me, and it can reinvigorate another piece of clothing that I've got. New York State. Dr. Joseph Kaplowitz is an assistant professor of pediatrics at NYU School of Medicine and a pediatrician in Brooklyn. So there's a lot of misinformation from this anti-vaccine movement within the community, each in some of these hotlines that they're listening to. Some of the misinformation is that it causes autism, that the vaccines contain mercury, that the disease itself will actually protect them from cancer, that the disease themselves will protect them from eczema. Like, these are some of the false things that they're telling to the community. In the UK, health authorities have decided to tackle the issue of the spread of bad information head on. Matt Hancock, the UK's health secretary, is urging social media companies to do more to stop misleading stories posted online by so-called vaccination deniers. I'm worried about lies spread online. I'm calling in
而对吧，不在一个量级上。这边咱说难听点的话啊，拿个手机都把你赢了，这没什么可打的呀这个。所以徐寅生呢，当时就在上海找了很多哎比他高级这么一个层次两个层次吧，也许在体校里练过三年五载的，也许呢跟高手学过十天半拉月，哎找这样的人学，从人家呢学了一大堆乒乓球的小技法啊，不说小花活吧，怎么样能发转啊，转出去你以为是正的，实际上落过来是反的。那么这么练了又三四年，他的在上海的名气可就打开了，都知道有个业余的选手啊，哎你别瞧没练过还打得不错啊，速度也快，球路也活，发球的变化呢种类繁多，甚至于呢有些个球队邀请徐寅生说你来我们这儿咱们一块儿出去比赛去。有段时间他天天晚上在外边打乒乓球的比赛，经常半夜三更才回家。那么到1955年，这年他是17岁，进入上海体委组织的学生乒乓球代表队，哎这就算啊进了正规军了。之前呢是野路子，自己跟家里练，那对吧，你练一辈子你就是一个业余高手，票友的水平您得进那戏班，真正说话叫做科，您才算是行里人。那么1955年上海组织了一个选拔赛，选拔全上海最优秀的乒乓球选手去日本参加比赛。那徐寅生当时对这个呢叫志在必得啊，说我拿不了第一啊还进不了前三吗？结果呢临时换拍子，因为什么呢，他之前用的一块球拍子沾的是日本产的海绵。你看各位这东西啊好不好，差距大得多啊，你到现在咱们中国乒乓球60-70年的历史了，恐怕在这个器材上也不敢说自己是强国，对吧，说生产这乒乓球是板儿也好是胶也好是海绵也好，好多人还是用进口的啊，说这东西多贵不见得，你得适合我的这个打球的风格，说我是一个速度型的选手，你给他粘块长胶这干了，这力量发挥不出来。他是一个削球型的选手，你给他一正胶，他不会使。前方限速摄像，限速80。用惯了一块从别人那儿借来的日本海绵粘的球拍子，那么敢等到打这个学生代表队比赛的时候呢，人家拍主人说你得拿回来吧，我这也得使。所以这干了啊，那使别人的吧，或者用自己的，临场换拍子，这个麻烦。咱们中国人讲话叫工欲善其事，必先利其器，对吧，你跑步就得穿钉鞋，你打篮球就得穿篮球鞋，打网球羽毛球的都有相应的是拍子是鞋，这器材很重要，对吗，乒乓球选手那一块拍子不说上万吧，大几千总是有的吧，我猜啊，您说林丹用那羽毛球拍子得卖多少钱，那得是碳素的，那徐寅生前方限速摄像，我没限速80，发挥的不好，就说是成绩很不理想吧。那么其实跟徐寅生水平差不多的选手呢，当年发挥的不错以后进入选拔赛，最后啊哎怎么进了国家队了。徐寅生说那这水平跟我差不多，他能进国家队那我也想去试试去。1956年他代表上海队和国家队打了一场热身赛，当时国家队要出去打世乒赛，在上海先跟省队的人练练。徐寅生是连续战胜了2名国家队的队员，打这儿起就被国家队给相中了。1959年，徐寅生入选国家乒乓球集训队，同年成为了当年世乒赛，就是1959年世乒赛男团的主力阵容。那么在这年的世乒赛上，荣国团获得了世乒赛冠军，也是新中国第一个世界冠军，当时打败的是匈牙利的名将叫西多，哎呦光荣，占领奖台，升中国国旗，奏中国国歌，脖子上挂金牌，拿鲜花，热泪盈眶。徐寅生一看，嘿，哎呀，拿世界冠军这么光荣啊，而且啊打这儿起这就算是名标青史了，各位时至今日说新中国体育事业，对吧，你不得不说就是荣国团这人。徐寅生一琢磨，嘿，他行，为什么我就不行啊，我跟他差距在哪儿，咱练呗，对吧，搞竞技体育项目，那最终说话的是什么，那就是成绩俩字，对吧，你把人家打趴下，您就是那世界冠军，文无第一武无第二吗，愈发的勤学苦练，
自此他的成绩又开始缓慢的提升。哎，竞技体育啊也是这样，叫边际效应递减。那么到了顶峰之后，想再进步一点点，你得付出多少的汗水 ？NBA 嘛，对吧？500人打球，怎么就有科比？也有饮水机管理员，那都是全世界打球打最好的500人。你想进前50，想进前5，难上加难。那么徐先生如何12大板战胜日本运动员？除了打球，他又为中国乃至世界的乒乓球运动做出了什么样的贡献呢？时间关系，咱们上半段讲不完，几分钟的广告跟天气预报之后，各位，咱们节目下半段欢迎您接听短春说，咱们一会儿见。关照大时代的浩渺无极，接近小个体的真实细腻，更开放的视野，更独特的表达，环球资讯广播，世界在你耳边。到达目的地附近，本次导航结束。导航结束，今日就聊到这儿吧。记得每周五来优酷看我的小说。旅行是学习，用尊重去对话。旅行是体验，用心灵去分享。文明融合，谱写和谐。带走记忆，留下美好。城市的夜晚，车水马龙，回家的背影，行色匆匆，忙碌一整天，奔向幸福的那个家。不过晚高峰可能有点堵，千万别忘了等一等，让一让。环球资讯广播温馨提示。